今天是林世文遭枪击的第五天，我们看到在现在呢，越来越多机证出炉，而当时的事发现场也越来越明朗。其中救了这个林世文一命的这位刘振南，他是竹联帮的前爱堂的堂主。那么对此呢，今天竹联帮精神领袖赵尔文强调，他说他所认识的刘振南，在过去就是一个见义勇为的人，虽然年轻的时候会打架会闯祸，但是绝对不会做出对不起良心的事。我就用四个字来讲嘛，就见义勇为嘛。以见义勇为四个字来形容前爱堂堂主刘振南，竹联帮精神领袖赵尔文对他在选前之夜冲上台救了连胜文一命表示这一点也不惊讶，因为过去认识他就是会路见不平拔刀相助。我的印象就是他就是也是算冷静啊，那这次上去做东西，我觉得是不是说一时的冲动，他觉得他应该做什么，很冷静的去做这种事情。平常我刚才有讲，他就是说碰到不平的事情当然会管一点，就是我刚才讲四个字，急公好义嘛。上一次见到刘振南是在陈其礼的告别式上，两人已经三年不见，但赵尔文对这个小老弟印象特别深刻，因为他年轻时就加入竹联帮，经过多年相处，他发现刘振南跟一般人不太一样。年轻的时候在外面就是说起冲突打架这些事情都难免的嘛，但是他不会做一种特别好像对社会不能交代的事情，不会做一个没有对良心对不起的事情，他不会做这种事情啊。刘振南夺下枪支救了连胜文一命，让他一夕之间爆红。事实上他自己在30年前也碰过类似情形，只是当时的角色刚好相反。几个人抬啦，啊，因为伊受伤最严重的，啊，抬出来了吼，佫个抓住车底要再走来，我就出手，因为迄阵已经啊细了几嘛，我就。还好里长出面搭救，紧急送手筋遭到仇家砍断的刘振南送医急救，或许也是因为有这段遭遇，才让他感同身受，在30年后的选前之夜成了连胜文的救命恩人。中央新闻台北综合报道。